北港老厝社区即摆十万年落雨松，经过社区居民争取，将要打造成为艺术步道。不过工程衰伫延迟，路面的砖啊一直无做，来往的车辆一行经，附近的居民防备刷到千百里。实在真惨，真惨的惨。啊，老岁仔人哦，佫有法则的，佮毋是讲有法则，讲安拼拼的，佮咱行歹，行哩袂行。迄几个啊，叶红红啊。对，唔得紧的啊，唔得紧啊，拢嘛贵个，严请嘛无愿请。好，我严重个，到底嘛个，请别变。加上东北季风已经来临，老厝这条落雨松道路的防备刷更加严重，连附近的工厂业者工作也大受影响。那请员工轮流扫涂骹，也含水管出来外面压水。啥物都用，无一工无用个啦。阮唯一就是洒水，无办法啦。逐日在还摕来喷水，啊，窗啊关起来，窗啊关起来，敢那美容师在做安尼。面对道路工程做一半，那刷阴蓬蓬，空气也真歹。现在老厝里面为着维护社区的生活环境，也站出来表达心声。咱要求相关单位尽是赶紧来做做嘞，啊，周边跩住户慢慢受这防备刷啊的艰苦安尼，啊，总是哦爱既然要做啊，拜托。一贯道理，会当赶紧甲恁做做好好。为着这条落雨松，我嘛去县政府上去开会，差不多有七八摆有啦。啊，决策了，若卖人反对，其实九月遐就做啊。目前哦，我知影的资讯是十一月中旬之前就施工啊。北港老厝社区这排落雨松曾经面临被移除的危机，现在终于得到保留，又搁因为道路施工延迟，居民生活大受影响，伫地方风波不断。现在老厝居民只期待铺路工程赶紧动工，让这条路恢复美丽景色。记者李嘉山采访报道。